餐饮市场是逐渐复苏当中，上市柜餐饮八月的营收就纷纷创下了新高纪录，甚至他们出现了一个现象，说这个高价位的品牌或是食物越来越多了。像是连锁的餐饮品牌，他们发现啊，如果我们平均的客单价在1500元以上，这种火锅店定位也是一位难求。另外，像是这连锁素食店，他们就推出了一个米汉堡，同样说要走高价路线，这一个汉堡就要卖超过100元。粒粒分明的七星米挤压成型变成汉堡，包进北海道新鲜直送的顶级秋龟，出国等不及，先吃日式口味过过瘾。日系连锁汉堡店看好餐饮复苏，推出新口味，同时还要当汉堡界的 LV。 所以它食材本身就是比较贵，所以比较高级，可能就不会在乎说比我们平常的米汉堡多出了那一点点的价格。因为看看这价位，一颗要125元，对比其他口味价格约在70元到120元，这一回真的突破价格天花板。不过业者对于高单价很有信心，限量30万颗，预计一个月就能卖光光。所以疫情假如能够解除这些的封城或等等这类的事情的话，我相信对我们的业绩应该会很大的帮忙，这个还会继续持续。高单价能赚的利润也更多，也成餐饮品牌的金鸡母。顶级 A5 和牛在滚烫高汤，轻轻涮个几秒就能品尝到和牛的鲜甜美味。以这家连锁火锅店来说，客单价约在1300元到1500元，同集团另外一家烧肉店则在2000元左右。即便价格高虽高，不过依旧是定位满档。我们市场的复苏，那原因说表现连3个月有双位数的成长。那我们在8月的时候呢，首先突破11元的大关。今年的话，要精准的时间的分店，那我们在年底以前还会再提升这个时间。连锁餐饮品牌8月营收表现亮眼，都写下新高纪录。干杯集团第一次破4亿元，年增将近60%。王品集团则赚了18.6亿元，年增破30%。豆腐集团8月营收2.39亿元，年增65.75%。尤其第四季本来就是传统旺季，加上紧接而来的双十、耶诞等节庆效应，营收有机会再攀高峰。东财新闻黄福祥、林浩宇台北报道。看盘不中断，赶快来按赞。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，快点扫 QR Code 加入，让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。最及时的盘中资讯，最权威的投资分析，满满一整天盘后交战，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。